家人们吃个小黄鸭，小黄鸭，来，老婆妈那么可爱，你忍心吃吗？鸭腿，老婆这今天鸭腿吃了，昨天在辣椒油啊，是吃啥都香，太胖了，尿尿就好了。真棒啊！烫是烫，哎呀，吃鸭就喜欢吃鸭皮。爱贼贼，我给你个鸭屁股给，那啃吧，走，太烫了，是烫，太香了，吃个小鸭脖。